那家伙曾经对我说：“眼不见心不乱，寻常修为，入一切相，破一切相，方得自在。”可是他自己看到那些东西后，不也疯了吗？ 来来来
大王先不与你纠缠，此番不从王息，无人与你助力。待我取走这宝贝，哪里不能重建宝刹？天庭胁迫，若非身不由己，好端端的，谁敢对那闹天宫的瘟神动手啊？吴怪说的倒不假，借再多的胆子，他也绝技不敢自己谋害大圣。这幕后指使，定然另有其人。况且这玩意儿邪乎得很，得来后根本不知如何炼化，只好高高供在上面，偶尔骗些小妖怪朝拜敛财而已。若小圣饶我这一次，我自当回到南海负荆请罪，重戴金箍，从此不再离开普陀半步。别听他掰扯，小猴子，赶紧先把大圣的遗物取回来看看。百卷轻，千般缘，色与空，弹指间，轮回路有万次劫，求不得，闭上眼，一生功名忙如烟，浮沉落花断不绝。究竟寻常事，有情书不修行路无名尽，凡懂事莫等闲，一生功名轻如烟，最苦人活在少年，最是萤火青石面，贪嗔痴看见。
父，徒弟还是想不明白，出家人尘缘已断，心海尽干，长老他为何偏偏放不下一件衣裳？若不披上这件衣裳，众生又怎知我尘缘已断，心海尽干？千重水，万重山，过了黑风第一关，红钟响，狼蛇藏，烈火熊熊，双目盲，小妖打得费劲，大怪更是仓皇，如此笨拙痴蠢，如何见得真章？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，黄雀是谁？我看不到，蝉与螳螂倒是遍地乱跑。那和尚乃金蝉子转生，是西方如来佛祖座下第二个徒弟，因听经不专，轻慢佛法，被如来贬落凡尘，夜被火烧是他取经之路的第十一难，后面还有七十难呢。一介凡夫，270岁还不知足，偏要图那一件袈裟，参禅百年不敌贪心一瞬，到头来成了个孤魂野鬼，可悲可悲。好好的守山大神不做，又跑回黑风山做长生的美梦，可惜空有贼心却无贼胆，骗得了小妖，骗不过自己。他的命自带上禁锢之时便已注定。要说地上什么神仙最多，那便是土地了。官职虽小，人间的事却无所不晓，可别怠慢喽。谁知他们背后又是哪位高人？